各位初级者的朋友们，大家新年好，我是台北市议员侯汉廷，祝福大家一元复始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福，九九神通，十全十美，百事吉祥，千事如意，万事都顺利。侯汉廷祝大家虎年行大运。Hello， 触及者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市议员徐小新，祝大家新的一年虎虎生风，虎年行大运。触及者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黄世修，祝大家新的一年心想事成，虎虎生风，吉祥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市议员王宏威，在岁末年初的时候，要祝福您，在新的一年里面，大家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。今年是虎年，祝福您虎年行大运。那么也献上我自己亲自写的一副春联，祝福您事业、学业、爱情虎虎生风，一切顺利哦。